昨日，赖冰之秀和演员安普贤公开交往两个月后就分手的消息震惊了很多人。对于分手的原因，外界娱乐解释说，由于日程繁忙，两人逐渐疏远。对于这种常见的分手理由，很多人表示他们真的是忙于个人日程吗？公开恋情后，安普贤参加了很多活动，在日本举办了粉丝见面会，并开始拍摄新项目《财阀侦探》。智秀10月完成了 BLACKPINK 世界巡演 Burnpink 最后两场 UNK 秀，并出席了巴黎时装周。不过网友认为他们的日程并不像成人恋情传闻时那么忙，都有空闲的时间去旅游享受时光，因此日程繁忙只是公关理由，舆论压力应该才是他们决定分道扬镳的真正原因。作为目前韩流 TOP 女团，智秀的一举一动都会成为热门话题，这是她与安普贤公开恋情引起轩然大波的原因。作为 BLACKPINK 第一个公开恋情成员，智秀也遭受了公众的负面反应。安普贤方面，许多网友对他也提出了很多批评，称像他这样的普通演员不配拥有顶级偶像女友，遭到了很多恶意评论。所以来自舆论的巨大压力加剧了两人的分手。不过对此猜测，还有人认为从两人承认恋爱到承认分手，一整个流程都很莫名其妙。且自从恋爱曝光后，两人无同框无合影，倒是恋情出来之后，智秀宣布了影视剧和电影，所以认为这是一场所谓的合约恋爱。对此大家怎么认为呢？欢迎留言。爱豆韩社，麦儿解说最新韩语，欢迎你赞和订阅哦。